大家好，我是 J。我终于收到拉布布的冰箱贴了，这个是我在那个泡泡玛特的虾皮买的，今天终于收到了。那我们先来开箱这个冰箱贴兼印章，到底抽到什么颜色？其实我还蛮想要收一中的诶，但是这样子收下来真的太贵了，因为它还有其他很多蜡烛啊、钥匙圈啊，都是9个一中，全部买下来实在是太惊人，而且我已经有买一盒那个盲盒吊饰，已经买了1中了，然后其他也都是9个。我们来看看能不能抽到隐藏。你看它的颜色都很缤纷呢，这个颜色我好喜欢，因为我都喜欢彩色的。彩色拉布布好喜欢哦，然后隐藏就是黑色的，它的几率就是108%，好喜欢哦！我们来看看能不能一发入魂，抽中隐藏。但是我看那个小红书，就是有人的这个它的这个墨水整个漏出来了，就是它打开整个墨水都漏出来，所以这样也让我有一点疑虑。我们来看看吧，它这个真的是蛮精致，你看金色的拉布布，它那个蜡烛里面还有拉布布嘛，里面有金属拉布布，然后黄色的里面就是这个金色的拉布布，希望我可以抽到黄色的。那这个的话，我是觉得蛮好，然后都蛮好看。除了隐藏之外的话，我想要桃色、黄色、橘色，就中间这3个吧，这3个，还有这个隐藏刚好1排。那我们来看看能不能抽到啊！可是它这样撕会撕到拉布布诶，会撕到这个金色拉布布，那我就从下面撕咯。我很少从下面撕，但是因为它这边你这样歘会把拉布布还有这个都撕到，所以这次我就来撕下面看看，免得撕到我们可爱的拉布布。我昨天有办那个宝拉的抽奖，大家有没有去参加？目前参加的人还不多，但我看大家喜欢的 IP 都还蛮平均的欸，感觉那个泡泡玛特的 IP 都要被讲一轮了。什么颜色呢？哦，是我想要的黄色。黄色是谁啊？它代表什么角色？里面还有一个说明书。这个黄色是口娃娃哦，口娃娃是新的角色，口娃娃。然后封面绿色好像是 Mococo， 不是啊，是自己 Momo。绿色是这个是自己 Momo， 然后 Mococo 是这个浅绿色。然后我抽到是口娃娃，口娃娃是我觉得它长得有点像坏玛丽。大家觉得吗？我觉得它长得有点像坏玛丽。它还有说明书诶，有日文的、韩文的，还有简体中文跟英文的。好，我看一下。咦，包装的不错哇，好好看哦。但我刚收到说它的包装已经有点凹到了，就是它里面这次有放气泡袋咯，但是里面的气泡袋还有4个气泡袋，有2个已经破掉了，所以它整个盒子都凹进去了。它的气泡袋只有放这样一节而已，它没有像以前还会整个这样包起来。好看欸，黄色的，好看欸。哦，拿反了。口娃娃 ，Cheers。我觉得它长得很像坏玛丽耶，只是说它这种现在的周边都没有卡片，只有那个手办跟绒毛，还有卡片。
这个没有，以前都还有会有卡片。那我们来滚看看吧。我有准备一张纸，我们来试试看。来试试看这个印出来的效果怎么样？好紧张啊！哦，长这样，长这样，我试试看啊。哦，很好玩呢。哦，不错，这不错，还有卡榫，不错，可爱。这感觉其实真的可以买一种，印起来就是这样。我印的没有很好，但大概是这种感觉。不错这个就是很像自己手绘的那种感觉。而且我看到有人还在就是里面涂颜色，还不错。这个是口娃娃，不错耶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，会不会是隐藏？另外一个会是什么呢？这个一样从下面开。那个把我拉布布撕坏了。隐藏，看有没有依发入魂。我那个蜡烛也是买2个，我蜡烛是隔天就在那边想很久，后来蜡烛买了2个，然后我这次还有买耳机包，耳机包我抢到1个，然后后来我就发现它就整个就缺货了，就没有再补货，所以很多人在抢耳机包可是那耳机包好像会沾灰。我要买蜡烛，我还要买什么？那个手机吊饰。那2个我是想说要买来改造完了，这个好像露出来了，封面惨了，我才刚说完而已，悲剧。各位朋友，我才刚说完，真的露出来了，你看，太惨了，我中奖了，我才刚说完，有人露出来，结果那个人就是我，太惨了，露出来了，而且你看我这次的包裹真的是被撞了稀巴烂了。这样，幸好我只有买2个，但是会不会因为是散盒的关系，所以它很容易被撞坏啊？哇，太凄惨了，各位朋友！天哪，我的李默默，哇！那怎么办？我先把它打开了，各位朋友。哦，天哪，它竟然露出来了，我都傻了，它为什么会露出来？好了，我把它印出来一下。为什么会露出来？我也不太懂。好，我再把它盖回去。太惨了，太惨了，各位朋友，我就是那个，我傻了，我的李默默，我怎么盖得那么烂啊？重点是，我才刚讲完，没想到那个人就是我，我要傻眼了，这么倒霉啊！这会不会是因为买散盒，然后他在里面摇啊摇就这样？如果买1盅的话，也许就比较不会这样了。被摔坏了。哦，天啊，好了，我得去把它擦一擦了。好了，我抽到这2个吉猫猫跟口娃娃是还不错，但是只是说它有点悲惨就是了，它这样子。没想到我会拿到那个墨水夹露出来，黑色的，真的是隐藏版中的隐藏，太幸运了。好啦，这个影片就开箱到这边结束，我要去清理我的吉某某了。好啦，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